好，来看到针对国会改革，现在呢在行政提出会议之后，先来看看这个民调，好，发布了立法委员职权法修法的民调，针对在这个部分来问问民众呢清不清楚法案的内容。结果当中你可以看到，好，有这个完全不清楚31%，不太清楚33%，也就是有高达64%的民众事实上是不清楚的，还算清楚有26%，非常的清楚只有6%。那再做出这个交叉分析，支持民进党的民众有61%不清楚，支持国民党民众57%不清楚，支持民众党民众呢65%不清楚。现在时事评论员、媒体人黄明就直言了，说不清楚法案的内容，还是力挺政党的立场，未来台湾的政治恐怕只会是更加的一个冲突，更加的一个对立。网友就说了，过去民进党强力通过的法案，有多少的民众好知道这个内容到底是什么呢？那同时在这个部分你可以看到，在政院已经提出了复议，那么同时民进党有什么样的动作？现在民进党秘书长林佑昌就说，现在民进党要启动街头的宣讲，就是呢要来希望，目的就是希望民众在选区号召，而且要求当地的立委在行使复议表决下投下赞成票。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部分，是不是冲突会越来越大？民进党现在要来启动个街头的宣讲，在国民党的部分也来炮轰政院是全然无理。好，朱荣泰才刚刚上任就罔顾新国会新民意，忽视了国会改革重要性，如此不顾主流民意，只想走回头路的卓内阁，恐怕呢只会离主流的民意是越来越远。那么行政院会在经过了院长朱荣泰才是通过，将呈请总统核可之后，移请立法院来复议。那么现在在这个未来，是不是会来坚决的焦土瘫痪议事15天？杨明哥说，这个将会是一个未来的重点。而现在在行政院针对了国会三读通过的一个国会改革修法当中提出了复议，那么现在呢，是不是背离民意呢？还要来到下乡来宣讲，会不会接下来引起的事，恐怕会有串联罢免？哦，你可以看到呢，这个在这个部分，在收案15天之内完成议决，到时候清鸟行动再起又是必然的事。所以到底在民进党立委会用什么样的方法、什么样的方式来面对复议案？表决求败，还是坚决刚刚提到要来瘫痪议事15天，让复议案无法议决，让原三读议事自动失效？接下来半个月重点，好，这个民进党要来下乡了。现在呢，国民党文传会的主委李彦秀就说，未来也将会在全国各个地方小组的这个好，在这个小组长的会议上，邀请民代啦，或者实际来参与立法过程的立委，加强跟基层干部来宣讲，也希望干部能够来积极传播国会改革的必要性。那么现在也可以看到，在这个蓝绿白的部分，现在部分的蓝营的区域立委也开始担忧，会不会在这个陆战的部分或者是空战的部分个别会有什么样的方式呢？那么国民党表示会来加强，邀请民代都来参与，并且呢要来提醒大家这个国会改革重要性。而且在这个朝野的立委冲突之下，甚至我们也可以看到有这个酝酿罢免立委，甚至还有名单出来。那么因为泛蓝营来分裂而连任成功的民进党团干事长吴思瑶，他呢也被点名了，说是最可能会被罢免成功的立委。那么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哎，吴思瑶变得这么凶吗？因为呢在这个选举的时候输给吴思瑶苦主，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张思刚就说了，其实哦，在2020当时就有3-4万人连署要来罢免吴思瑶。那最近有很多人说，哎，吴思瑶最近的表现怎么这么凶？如果说他的仇恨值继续的上升，会不会呢很多事情好接下来可能就这样行上？所以接下来要看看吴思瑶是会越来越凶，还是呢会慢慢的要来缓和一下气氛。那主要整个原因就是因为现在行政提出了7项的理由，认为在国会改革修法挚爱难行，提出了复议，绿营的部分要来下乡，要来炒对决，所以包含了青鸟、焦土战、罢免，是不是都将会在起？如果复议没有通过，依照新修订的宪法征修条文第3条第2项第2款的规定，行政院长没有辞职的选项。不过我倒是要提醒傅昆萁委员，您有第3款的选项，您要不要放弃？黄国昌委员几次对我有非常不正确的讲法，他说我说谎，说我
很多其他的事情。我觉得我跟黄国昌委员谁的公信度比较强，就让社会来公断吧。所有的在野立委，你们一个都逃不掉。你看到大家罢免了，大家大做他们在做历史上最大的逃亡潮，整个你这个毁宪乱政的扣钱的法案送来立法院要复议，请你们起义来归，这是历史机会，要做历史英雄。以为在这个时候能够取得能够漂白，只剩下六个名额而已，在六个就够了。好、哦，要罢免重塑，否则会秒杀的。我们需要六勇士，历史桂冠会给你们的，我国家会改变的，好不好？倒这个卓荣泰哈是一点意义都没有啦。那民进党也想取得一个所谓的倒阁之后解散国会的一个借口，反正输了就翻桌重来哈，在那边去帮他擦脂抹粉，甚至像今天七大复议就直接打脸自己哈。那就让卓荣泰继续丢脸啊！我觉得卓荣泰留在那边很好啊，反正他也不会自己请辞嘛。那今天复议被打脸，他也无所谓嘛。就像他民进党都自己打脸自己100次了，自己的国会改革提案自己打脸自己。以前林佳龙的、柯建铭的、陈水扁的、谢长廷的提案，他全部可以今天来说是违宪。这种自我打脸的政党哈，你就算把他拉下来也没有用，那换来另外一个也是自己打脸自己。请问你觉得在？国会说实话是挚爱难行的吗？你觉得提供资料给国会来做听证调查是挚爱难行的吗？如果这两条你认为是挚爱难行，表示民进党或者执政党的价值就是希望公务员到国会来都说谎吗？如果不是，你认为挚爱难行在哪里？你认为的相关的藐视国会罪是刑法，和经过法院经过检察官起诉，经过法官判决，不是什么人因为这样子都会由立法院来判决，所以这件事情就是标准的造谣。纷扰不断的国会改革法三读通过，新政对此提出了复议在先波澜当中呢，在总统国情报告支持度最高来到65.7%，针对国会改革非常支持，还算支持，加起来是57.3%。那么在这边非常支持4.3%，还算支持17%，不太支持8.2%，非常不支持20.6%，不知道没有意见的11.9%。好，另外可以看到，至于立委们在立院的表现，好，大家觉得这个立委们表现如何呢？你可以看到41.4%支持蓝营以及白营，在国民党的部分有28.4%，民众党有13%，加起来是41.4%。在另外的部分，民进党的部分是26.8%，在支持政党在整个改革法案修法讨论过程的立场以及表现。好，只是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国会改革法行政正式提出了复议，还搬出了有七大的理由。至于总统备询已经违宪，但是也遭到蓝军怒轰，县市首长都到议院来备询，那民选总统受监督到底违宪的点在哪里？民进党根本捍卫官员说谎权以及隐匿歪风。国会改革法行政院正式提出复议，但七大理由让在野党炸锅。政院说没有实质讨论，违反了程序正义，但所有条文经过8次表决，民进党甚至提了40次的散会动议。政院还说质询总统是违宪，但各界纳闷，连民选的县市首长都要备询，为何总统权力最大却不受监督？总统来立法院，天经地义啊！他权力这么大，接受监督啊！不然的话，你看蔡英文权力这么大，700多天不开记者会，这是我们需要的总统吗？总统备询本来就是宪法所许可的。在野党痛骂行政院造谣，因为复议的理由说，立委只要怀疑官员说谎，官员就会被关。但其实法条是规定要法院调查判定，行政院还说无差别调查民众，但真实是针对特定的公共事项，例如超丝弹或是高端疫苗的争议。蓝军狂轰政院瞎扯。复议理由反改革法，难道就是想保障官员的说谎权还有隐匿权？刚才林佳龙的版本，说谎官员就是有罪，甚至民众说谎都要罚7年。我们这次只有针对官员，所以民进党整个复议就是要捍卫官员说谎权吗？就是一个说谎政府。行政院摆明了跟立法院对干，等于是向立法院开枪。复议案如果真的要送回立院，依法最晚要在28号前表决，至少要57票过半反对才能通过。传出民进党要策反部分的在野党立委，在野党怒呛复议失败，院长要不要下台？我非常遗憾的是，如果复议没有通过，行政院长没有
辞职的选项。堂堂的行政院长应该开大门走大路，不要做这种狗屁倒灶的收买的事啊！难道你是要策反吗？你策反国民党，策反民众党吗？新政府上台不到三个礼拜，国会改革法已经引爆政院还有立院大战。记者张佑慈、王志恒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